大家好，我是陈文亮，我从事木雕三十几年哈。做木雕的这个因缘是从小学开始，暑假的时候哈，有这个外祖母带去学木雕，一开始就是从事做一些生活哈比较实用型的。那时候的三十几年前的时候啊，那时候啊哈，那时候都做一些外销美国、日本了哈，比如说实用型的这个三段桌，再来就是外销美国的这个提篮哈，这个提篮、水果篮哈，这个美国人就是洗澡的时候要放一些哦首饰哈，这些实用品。我创作的风格就是以大自然为主题啊，以大自然为主题啊，蔬菜瓜果啊，昆虫哈，还有瓜牛哈，啊，蔬菜瓜果哈。它给人们带来啊生生不息的感觉哈、啊，像藤的攀爬哈、啊，叶子的茂密哈、啊，给人们带来新的希望哈、啊，啊，然后还有萌芽哈、啊，啊，老丝瓜的萌芽给启发人类的哈、啊，启发人类的这个族群和谐的思考啊哈、啊，都是以这些为主题来创作的。从事木雕啊，对我的思考来讲是一种修行啊，也一种修行，也是一种沉淀啊，也是就是工作啊，工作木雕的时候啊，可以给人们的心静下来啊，能启发青少年的啊这个正向思考呢，也可以说是一种良药啊，就是要不断的精益求精啊，继续创作啊，才能够金砖啊哈，才能够金砖。